那国民党台北市第六选区大安区立委的初选民调呢，即将在5月10号展开。前议员罗志强找来了前高雄市长韩国瑜北上站台，韩国瑜则表示，从大环境、中环境到小环境呢，罗志强都将会是智勇双全的优质立委，全力帮他拉票。看到整个中华民国的发展，大环境、中环境跟小环境都需要罗志强。大环境就知道，在所有这个地缘政治的博弈之中，台湾事实上未来是非常压力大的。在这个情况之下，我们需要一个优质的立法委员来面对国政、处理国政，甚至来引领国政。立法委员不光是监督行政院，事实上很多地方可以引领的国政的方向，罗志强绝对会是一个称职的立委。从中环境来看，台北就是台湾，台湾就是台北，台北市是全台湾最重要最亮的一张名片，有一个优质的立法委员能够帮整个台北市所有的市民朋友们来争取福利，大力建设，对台北市民来说是非常重要。罗志强担任这样子一个角色，作为台北市的一个权力跟福利的争取者，一定能够胜任的非常成功。第三，小环境，大安区是台北市最重要的文教区，居民素质非常的高，我们能够支持一个自己的立法委员智勇双全、勇敢坚毅，我相信罗志强一定能够让大安区的所有父老兄弟姐妹觉得满意。我看到网友现在针对这部分哦，都提到说天地不容，觉得太扯了，方佑佑也觉得太夸张了。那我们看到阿东讲到官商勾结，看看这些人是不是跟民进党有做勾结哦。那博尔雄还有我们的红 A 都提到说，红 A 是针对警察都去当黑道好了。那么冷若云这样说，他是想帮他儿子啦。Kini H 又展言，真的笑死人。好，我们再回到接下来的新闻内容。国民党台北市的港湖双竹之争落幕了，游淑慧确定退选礼让李彦秀，可是党部呢希望他去挑战士林大同这个艰困选区哦。对战的是谁？王世坚，真的很艰困。游淑慧第一时间抛出了拜访前高雄市长韩国瑜的合照，还说我是来讨拍的哦。那还问一下韩国瑜说，党部要他考虑去挑战你的老朋友福隆王哦。韩国瑜说，如果要去，你就每天要阳光笑容的选。那么的对手就会愁眉苦脸了。我原本就跟韩市长约好了，原本他是要来帮我摇旗呐喊助选的，所以我看到他我就说，我原本是要让你得罪人的，现在变成让你来安慰我。那他也笑说，对啊，我原本都已经那个准备好，心里准备要得罪人了，还开玩笑说我还化了妆来这样子哦。所以真的非常谢谢很多这个党内的这个长辈哈，对我的这个支持跟照顾，对。还是可以帮你打他的好朋友啊。我昨天也跟他讲说，那个市长，如果我到那个大同区的话，可不可以再请你来大同区啊，跟你的好朋友两个人啊，这个聊天一下或是对唱一下这样子，对。他是说 OK 吗？他当然是 OK 的啊。那很可能再次看到这个韩国瑜对象王世坚。是 Park Two 对，延伸福隆王好再战韩国瑜。韩市长也是倾向，就是说希望你可以出战吗？没有，韩市长没有。他说我问他说，市长你给我的建议是什么？他说，哎呀，这么重大的事情你问我这个。后来他又说，如果你真的之后愿意为党去征战这个艰困选区的话，他就给我一个建议，说要带着阳光笑容的心态哦，到处去行走基层。他说你越是阳光笑容，你的对手就会愁眉苦脸。高嘉瑜说要你回去唱太委屈，你怎么看？我也说哦，在这场这个最后这个结果，我并没有什么委屈哈，就是一场选举里面，就像一个球队哦，每一个位置都要有人。那过去我跟叶秀也是两个球员挤在一个位置哦，那这当然不能打好整场球赛。那至于高嘉瑜委员哈，我觉得你才应该唱背叛哦。为什么民进党这么多朋友哦，觉得连民进党自己的朋友都想下架你？